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Dan. 前TIANA成员 Adam 在结婚4年后 同时宣布了离婚和再婚的消息, 而他在IG上的发文让很多网友们都 12月10号 Adam 在IG发文， 我身边出现了一个我想要永远在一起的人，因为他太珍贵，所以是本来不想公开的人。我们在深思熟虑后决定公开我们的爱情，这个人让我知道了幸福是什么。每当我困难时，他总是毫不犹豫地来到我的身边。 接着 Adam 也透露了他与丈夫正在进行离婚诉讼的消息。我目前正在诉讼中，在遇到真心相爱的人之前，我一直生活在痛苦中。虽然我无法具体指出，也有很多证据，但我不会这样做，因为 他毕竟是孩子们的爸爸，外遇是当你爱着某人的同时也爱着另一个人。我一个人生下了第二个孩子，经历了无数痛苦的时刻，为了孩子们，我努力生活了很长时间，但现在我想要享受生活。Adam最后透露了再婚计划，一旦诉讼结束，我们就会登记结婚，我们已经承诺结婚了，虽然他不愿意离婚，但其实几年前开始就已经是离婚了，只是法律上还没有盖章而已。我认为没有必要多说什么，不了解前因后果就 留下恶意评论的人将收到刑事处罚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分手后见谁都没关系，但应该先解决前一段关系，再开始新的关系吧。离婚程序还没结束，就已经有了要结婚的人，这不是可以自豪的谈论的事情。虽然不是当事人，也不清楚发生了什么，但即使对方犯了重大错误，还是应该要先整理。而且如果还在诉讼中，对自己似乎也没有什么好处，因为通奸罪废除了，所以就这么大胆。在法律上是婚姻状态下，这么光明正大的宣布与 新男人再婚，这不就是外遇吗？太仓促了，外遇的定义不是由你决定，而是由法律来决定的。对于 Adam 的发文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下个消息是，男团 ATG 以第二张正规专辑登上了美国告示牌主要专辑排行榜 Billboard 200的一位。这是 ATG 继防弹少年团 Super M、 Stray Kids、 Blackpink、 2x2、 NewJeans 之后第七组登顶的组合。值得关注的是 ，ATG 是非 HYBE、 SNYG、 JYP 等四大公司旗下歌手中首次在该榜单获得一位的组合。 恭喜恭喜，赞TG，真的是中小公司的奇迹，恭喜恭喜！哇，恭喜恭喜，这次的歌曲真的很好，只是因为年末没有很多打歌舞台，有点可惜。但在国外大受欢迎，所以我非常高兴。希望 ATG 能继续走花路，也能被更多的人看到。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四代女团年纪最小的榜内排行。